那经济部里面哈，就包含了以前我们的啊，大家在常称的、俗称的一些八大的行业，那还有大型餐业、婚宴场所、美容美体业，哦，这些都是在上一次我们有规定要打第一季的比例的这些相关的部会，那这些都是希望能够哈完整接种疫苗，到12月1月1号起要完整接种疫苗，所以要完成的时间是在12月17号。哦，就要完成接种，请大家尽速的接种。那另外我们现在也在整理，哦，其他相关的场域，哦，或相关的行业，哦，那需要来符合这个规定，哦，那我们近期整理完就会再来公布。因为原定已经设定是在疫情要开始要部分开放，然后变成七加七的，你也不能买回来，那这个风险已经出来了，就是加强疫苗啊，就是啊，加强那个宣导防疫措施啊，不能这样子。效果很难讲，不过总是打疫苗总是要打的啦。就是现在变成已经无疫苗不是奖励鼓励措施，要不然就是给你生活的不方便，所以你必须打疫苗嘛。这个全世界政府大概都走这两条路啊，那现在就是你不打到你生活不方便，会影响你工作嘛。现在国外其实也有人做过，所以这个也不是不可以想象的啦。啊，那现在就是，如果你不打的话，你快就要自己出钱了。原则上，我这么打疫苗是还是要打的啦。那这个措施，不过我的感觉好像目前就是它是只有要求，可是没有奖励。比如说你打完疫苗的人，你可不可以隔离长短一点啊，或怎么样啊？或者打三剂的人，你可不可以回国的时候不要隔离那么久？就是没有一些奖励措施，就目前看到是这个样子。那可如果是目前这个要求呢，我认为也还说得过去的，因为打疫苗对这个是有帮助的啊。比如说人打完两剂，总是这个社区防护网会强一点啊，所以这个本身是没错的。对，啊，因为你目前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就要求疫苗接种提高，我认为这个方向是对的啊。因为现在疫苗施打碰到瓶颈啊，碰到瓶颈，有些人就是坚持不打，因为会打都打了，不打还是不打，可能就是想办法。让自己管辖的能够鼓励那个把疫苗打好打满，这样子对于那个即将来临的圣诞节、元旦还有春节，大家比较好点。然后对于奥密克戎这个新变种的那个来袭，或者是当然还没有，还虽然说台湾还没有 case 啦，能够取决于境外，即使有进来的话，大家都有保护力，也是为了超前部署啦。没有强迫，那事实上是要求了哈，这是为了整体，尤其是对自己好。那当然，如果你不能够打，那就只用检验来做取代。好，我讲这整体社会安全的事情啊，大家都要尽一份那个我们的责任了哈。越多的人打越好。那尤其现在又要再强调，我已经强调很多，是因为现在在打疫苗，好，最主要是在保护自己。那你自己保护自己，就不会增加社会医疗的负担，那对整个社会的防疫是有好处，那对自己的好处最大。